作为一名乙方运维啊，经常呢会被派到甲方出差啊，你会面对各种各样的问题啊，捋一捋你都需要带些什么啊？首先呢就是笔记本啊，经常出差的人应该都知道，肯定要带这个轻薄的笔记本啊，又厚又重的那种游戏本就别带了啊，这背着还挺累的啊。然后呢性能呢一定要好一些啊，不然你在机房啊打开各种各样的软件呐、文档啊一等等好久是吧？说不过去啊。第二个呢就是这个 console 线啊，调试这个交换机啊，还有这个路由器必备的一种线缆啊，长的呢有3种啊，第一种呢是网口对9针串口的啊，如果说你的笔记本没有这种串口呢，你需要准备一个串口转 USB 的才能使用啊。第二种呢是网口对 USB 的串口线啊，还有一种呢是蓝牙的 console 线啊。这个笔记本呢通过蓝牙进行连接呢还是比较方便的，最好呢备上2根啊，以备不时之需。你说有一个坏了是吧？你不至于说啊当场就没法干活了啊。第三个呢就是这个网线啊，装系统啊或者调试交换机啊都能用得上啊。网线呢最好准备的长一些啊，然后呢最好再带上一个网口的延长线的这个转接头啊。俗话说1寸长1寸强是吧？这样呢就不用一直在这个热通道或者冷通道里面一直待着，能少遭点罪啊。剩下呢就是一些其他的工具了，比如说什么扎带呀、魔术带呀、光模块啊、光转电模块啊、什么斜口钳啊、改锥啊这些东西啊，这些呢都是可以根据你平时的使用习惯以及我们当前的这个项目需求去带的啊。最怕呢就是落下东西啊，或者说临时的有些设备啊或者说线路啊它不好使了啊，建议呢我们出发之前啊把咱们的这些设备呢都检查一遍，养成良好的习惯，让你一时的马虎啊遭罪的最后可是你自己。